山上已经许久没有如此恩爱的鸟儿飞来了，今日倒是让我逮到了一对儿。你怕不是个疯子吧？长这么丑，肯定不是咱们西玄的人。你不是谪仙吗？逃的未免也太狼狈了。 哈哈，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起来。那，小心一点。 山涧之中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大一个铜鼎？这不会是西玄的什么秘法吧？啊 仙诀，气沉丹田。还好我之前看了那本《上清诀》，练就了过目不忘的本领，没想到在这儿竟用上了。 这里不就是个普通山洞吗？哪里像禁地？这……但是，你们不觉得这里边特别冷吗？啊是，是，啊、是,是我连累你们了。九尾斑斑，啊、你们听到什么声音吗？南山北北，紫水微微。哎，师姐，要不咱们还是换个别的地方躲雨吧。 就是啊，师姐，咱们换个别的地方吧，这里太黑了，别过去了。是谁在里面？师姐，师姐，师姐你回来！师姐，师姐,师姐别往里进了水。日日空见故人心，月圆之夜。 北斗星移，鬼门大开，阴气最。 输儿爷爷，爷爷，啊，爷爷，哎，你怎么了？你醒醒，我是纪小二，爷爷,爷。 王轩、啊，我的剑呢？在这里，扶我起来。这是宗门禁地，不可久留，我们快走。哼，好恩爱的一对儿。谁在那儿？你给我出来！ 是个妖怪。我身上既无妖气，又没有现妖形，你怎知我就是妖啊？你被囚在这种地方，不是妖还能是什么？哎，我可在书上看到过。你看，锁他的那个铁锁链，可是镇妖气的晶石串成的，能锁在这种地方，肯定是个大妖怪。哼，那正好。 我西玄一向与妖势不两立，今日是你自己送上门来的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丫头，我当年见你，你还是个小不点儿，如今长大了，也长本事了，你可还记得我？你少跟我套近乎，我跟你一个妖能有什么交情？想吃我一剑？ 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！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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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仙，我跟这位姑娘是西玄派的修行弟子，刚才因为躲雨才误入了这里，打扰了你的清净。上仙，你就高抬贵手，放我们出去吧。你求一个妖做什么？我只是头疼的旧疾犯了而已。头疼旧疾，你一直是对人如此说的呀。就算别人信了。 你又还能隐藏到几时？你到底是谁？是我呀，是我送你的幻妖珠啊。 过南山，南山北斗，死水微澜，日日空见故人心寒。<noise> 你是谁？我是苏和呀。<laughs> <noise> <noise> 知道刚才唱的歌谣是何意呀、啊？<laughs> 这是幻妖珠，送你可好？哇，好漂亮的花！ 去，自己人倒成了妖，我看你西玄如何收场！紫薇老儿，当年你对妖族赶尽杀绝，可曾想到今日会报应在你自己徒儿身上？<laughs> 仔细算来，你已经到了桃李之年，是不是最近妖症发作的越来越厉害，越来越频繁？那是因为你体内的幻妖珠已经长大成型，过不了多久，妖气满溢，你就会变得和我一样。你胡说！我不会变成妖！原来你的头疼旧疾是因为幻妖珠的原因。 我杀了这个老妖婆！仙爷、啊，仙爷、啊，少仙，怎么才能取出幻妖珠？幻妖珠一旦中入，无法可解、啊。是人是妖，我自己说了算。苏荷，我绝不会输给你。 被几条链子就挣了大半妖力，看来镇妖石果然如传闻中所说，可以镇住妖力。 就是老毛病了，忍忍就过去了。我也真是够笨的、啊，我只知道你是头疼，我没想到你居然是中了妖毒，让你头疼了这么久。你还关心我吗？刚才你差点被那老妖婆杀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只是想在她那里取点东西。 我看到镇妖的石链灵力四溢，我在你昏睡的时候用镇妖石做了这条手链。既然它是镇妖石所制的话，它呀肯定能锁住一些妖气，让妖气逆行。这样呢，你戴上它就会舒服很多。就算我不在你身边呢，有它陪着你，我也比较放心一些。 猪的事情，只有我爹娘知道。你要是敢说出去的话，我知道。你呀，敲我的脑门是不是啊？我知道这是你的秘密，它也是我的秘密。从今往后呢，就是我们两个人的秘密了。靠着我暖一点。嗯。我若有一招，真成了妖。 变成妖又能怎样、啊？你不照样是张茵茵吗？你不照样是西玄的弟子，太玄宫的大师姐？你不照样有爹娘，照样有秋水、玄真，还有我吗？可毕竟西玄与妖势不两立，到时候你可会嫌弃我？你忘记了，我连人都是你的，我怎么可能会嫌弃你？哼，说的好像是挺有道理的。 可我总觉得好像被你抓住了什么把柄，不好玩儿。你小心点啊，以后可别让我抓住你的什么把柄。如果以后我真的有什么把柄，我希望你别嫌弃我。怎么会呢？你不是我的人吗？ 我是你的人。嗯，你怎么样？ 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？头还疼不疼了？我好多了，小二，你这个还真管用，我现在一点都不疼了。真的呀、啊？嗯，那就太好了，说明它还是有效的。<姐>那你就常带着它。师姐，师姐，你没事、啊你？你们两个我还好意思过来？昨儿去哪儿了？我们两个去叫人把你从山洞里捞出来、啊。捞捞捞！你当我是饺子？张音，你好大的胆，竟敢擅闯西玄禁地！擅闯禁地的是我。 要罚就罚我吧。既然折先求情，就暂且放你一马。若不是岁考在即，一定呈报师傅，重重责罚。这就免了？也太偏心了吧！师傅<父>，童儿下去吧。是，师傅。 小女洛西尘参见国师，请国师为我寻回洛风哥哥。洛姑娘，请起。你身上可有此人信物、啊？有他送我的发簪。还请国师替我指点迷津。 莫小姐之兄已命丧塞外，被歹人所杀。怎么会呢？风哥哥修行多年，又有功夫在身，怎么会一出昊方城就被他人所杀呢？因杀他之人来自天下首屈一指的门派西玄派。西玄派，还请、啊、国师替我报仇雪恨。 若要报仇，单凭你我之力，恐怕。如今能动得了他们的，也就只有朝廷了。可是要面见圣上，这谈何容易？你身为浩方人士，应知浩方王李安。他虽暂时龙困浅滩，但那也是当朝皇子。你若得他相助，你兄长的仇。 又怎么会报不了？近日我将前往浩方为百姓祈福，洛姑娘若不嫌弃，可暂入我真武观门下，与我同往，可好？只要能为风哥哥报仇，西城全凭国师做主。西玄派遂考。 现在开始。 强宫季若尘对阵北极宫赵千里，你可以的！继续，加油！加油